请问建筑工程与土木工程有什么差别？如果你喜欢创意与设计，选建筑工程；如果你喜欢工程、施工与技术，选土木工程。建筑师与土木技师两者皆具社会地位，但建筑师更注重个人品牌，土木技师则影响国家建设。就工作内容而言，建筑师主要参与建筑物的设计与施工管理，关注美学跟使用者体验；土木工程师主要负责基础建设与结构安全，确保工程能够长久使用。长期发展而言，建筑师需累积名气与作品，土木技师则靠技术与经验稳定成长。两者在业界都不可或缺。最重要的是，根据兴趣与长期发展规划来选择适合的。